欢迎来到海洋巨人的世界。蓝鲸是地球上最大的动物，可长至100英尺长，重量超过200吨。长须鲸是第二大鲸鱼，可以长到85英尺长，并以其独特的不对称色彩而闻名。座头鲸以其优美的歌曲和杂技表演而闻名，可以长到50英尺长。抹香鲸最大的齿鲸，可以潜水到超过7000英尺的深处寻找食物。弓头鲸是地球上寿命最长的哺乳动物，最多可以活200岁，并以其巨大的头部而闻名。灰鲸以其从阿拉斯加到墨西哥的长途迁徙而闻名，可以长到50英尺长，并具有独特的藤壶标记。鹿脊鲸因成为可捕猎的鹿脊鲸而得名，处于极度濒危状态，可以长到55英尺长。白鲸以其独特的白色和发声而闻名，可以长到18英尺长，发现于北极水域。这些宏伟的生物发挥着至关重要的作用，在海洋生态系统中，让我们保护它们以及它们为子孙后代提供的栖息地。